今天要去王姐家来个桌游欢乐茶话会，带上我新买的桌游，再给她带个前2天新买的好东西尝尝。去姐妹家做客不能空着手去吧，咱们再来给她买点小水果。哇，我看这黄灿灿的小菠萝，来一个。我记得我王姐最爱吃的这个月光青提，一起感受一下。来盒红柚，让我王姐下下火吧。最后再安排一盒小蓝莓。哎，差不多了，剩下的下午茶到她零食屋搜刮。到姐妹 ，Hello 大家 ，Hello 豆渣，姐妹能吃这个冬天的不是秋天的第一颗柚子了吗？随便吃。还是有人给我扒柚子的人？不对，你肯定是发好的。我买了现成的，对不起。你们有人喂柚子吗？好强吗？不错。 Yes， 没有啦，姐妹，进了我的嘴，我吐出来给了你。加，多点水可能不香吗？不香了，真的是不香。这可是你最爱吃的，哇塞，大青提啊，感动吗？我要小心翼翼的吃。你好有钱哦，我喜欢你哦。这200的葡萄就是香，跟我的脸一样大，那还差点。挑冰块，走，白色，这太简单了吧？不行，绝对掉了。不行了，胆架掉了来。那个我就可以，我觉得。吃饭睡觉打豆豆，收摊累吗？累住了。想喝，我给您泡嘞。好嘞。现在为您呈上的是立顿草本茶，这不是今天上午刚给我妈泡了的那个？真的假的？果然我们心有灵犀哦。哎，那你有没有觉得它包装精致，而且方便卫生？这啥口味？人参、枸杞、荷叶、蒲公英的。最近天天熬夜，早上起来那是非常水肿。就荷叶，干杯。这茶超清爽啊，不怎么苦。你要不要试一下这个流沙棒？流冰了。吃腻煮就可以解腻。绝对解腻。这个是荷叶白茶配方，甘准蛋呀，清凉润泽。那适合我们。最后为我们的友谊干杯。